大家好，这是我侄女家的一个小天鹅的全自动滚筒洗衣机。前几天呢，在微信上联系我说洗衣机不能洗涤了，并且在显示屏上报150的故障代码，问我能不能够维修。于是我让他把洗衣机的型号发过来，在网上呢做了一些功课，感觉呢这个洗衣机最大的可能就是电机的变频板上的一个电阻损坏。如果让厂家维修的话，会换整个变频板，估计呢得花几百块钱。今天呢有了空余的时间，来到他们家给他做一下维修。这个呢需要把他的洗衣机放倒，然后把最下面的这个壳子打开，就可以看到这个洗涤电机和它的变频板。它这个变频板是用6方的螺丝固定住的。于是呢我找了一个6方的扳子，然后呢把这个塑料壳给它拆下来。这个洗涤电机呢是一个变频电机，拆掉这个塑料盒，底下呢就是这个变频板，它呢就是一块电路板。如果厂家维修的话，会整个给你把这个变频板整个更换掉。由于在网上我已经查询到小天鹅的机子有一个通病，就是在电源部分有一个小的电阻，是一个4.7千欧的电阻，都是贴片元件，甚至比这个大米粒还要小，就是这么一个东西。由于我有所准备，在这个旧电视的板子上拆下几个4.7千欧的电阻，那个电阻经过测量已经变成几兆欧了，说明确实它已经损坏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把这个从彩电上拆下来这个电阻给它焊接上。焊接的过程还是有一定难度的，因为这个元件太小了，并且它所处的这个位置也很狭窄。最后呢还是把它焊接上了。它呢是处于电路板的这个角上，这个黑色的大电容的下面。焊接好这个电阻之后进行了一个试机，这个时候的洗衣机呢就可以正常的洗涤了，说明呢这个洗衣机就是由这个电阻损坏造成的不能洗涤。然后呢把外壳上好，机器就能正常的工作了。